像这种情况，我们最主要的还是先通电测量一下逻辑板供电，12伏供电正常，保险也是完好的，用手感觉上面的芯片都没有工作，凉的。我们重新换一个角度，这样不太方便操作。现在大家镜头前面看见的这一块就是逻辑板，由于它是和液晶屏连在一起的，维修不太方便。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一体屏。现在就给大家分享怎样把故障部位找出来。现在这个边条用手感觉没工作，全部都是凉的，已经开机好久了。如果逻辑板正常工作，多少都是有点温度的。我们再来继续测量一下有没有供电。维修液晶电视开机黑屏的这种故障，第一步要首先检查一下逻辑板的供电，12伏供电正常的，过了保险也是正常的。第二步我们就要开始检查屏供电了，找到 VGH 这组电压，这组电压的正常值20到30伏之间。现在测量这个 VGH 电压已经丢掉了。我们现在要把屏供电丢失的原因找出来，可以先简单的测量一下逻辑板上面电容、3极管有没有短路，还有2极管、电感、电阻这些东西都要检查一遍。虽然坏的几率都很小，但是我们也要以防万一。初步测量一下，没有发现可疑的元件。我们现在也不知道是逻辑板的故障，还是屏短路引起的故障，导致 VGH 电压丢失。我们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把屏供电断开。这种一体屏判断故障是比较麻烦的，它不像逻辑板是独立的那一种，比较好检查。现在我们准备用热风枪把屏供电断开，然后再继续检查逻辑板。好了，屏供电已经断开，我们现在给电视充上电，再继续检查逻辑板有没有恢复供电。先测量 VGH 这组电压。万用别搞错了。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逻辑板能不能恢复。VGH 电压恢复正常。这个 VGH 电压丢失应该是屏短路引起的故障。我看见这个液晶屏还发亮了。断开供电，液晶屏就亮了。确定是屏的问题，我们干脆把这个液晶屏取出来，让大家看看是哪里短路。这款液晶屏是没有耳朵的，如果要真是短路了，还声音就不好。大家注意看，模组最边上有个浮点，就是这里短路引起黑屏。我找个放大镜来让大家看一下，大家应该看清楚了吧？就是玻璃边上黑色那一个地方，看这个样子，玻璃上面应该没有被烧。我们直接重新更换一张模组。我看你这两张快点。电视已经修理完毕，谢谢。